现代起亚方向机异响 ，4S 店要更换总成，这个是韩系车的常见故障。今天就分享给大家能省下1000块钱左右的方法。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这台起亚 K3 在打方向的时候有沙沙的异响，响声是从方向盘底下传出来的。等下我们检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打方向听一下异响，响声还是蛮大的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转向助力管柱给摘出来，看一下里面哪里有异响。现在方向机管柱我们已经摘下来了。现在我们先摘方向机助力电机出来，一共是有3个固定螺丝。现在电机我们已经是摘出来了。那么到底是哪里异响呢？大家可以点赞加收藏起来。接下来最主要大家要认真观看。电机下面这里有一个螺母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摘出来。这个螺旋杆轴承后面还有一个固定螺丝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摘出来。螺丝摘出来以后，就可以把这个螺旋杆轴承给拿出来。就是这个螺旋杆轴承损坏引起的异响，所以我们只要更换这个螺旋杆轴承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新的螺旋杆轴承已经拿回来了，而且我们已经打好润滑油。现在我们把轴承给安装回去，把轴承固定螺母给安装回去。等一下我们再把电机给安装回去就可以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只摘电机和螺旋杆轴承后面的固定螺丝就可以了，其他的附件不用摘出来。方向机管柱更换螺旋杆轴承我们已经更换好了。现在我们来打一下方向，已经是没有异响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